在我国海警驱逐舰到中业岛之后，自知不可力敌的菲律宾叫来了美军帮忙助阵，想要在旁边的黄岩岛上击落一艘靶船以示警告。来看详细情况如何。各位老铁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哥。对于南海地区的岛礁，一般都是我国海警负责巡航监视的。但是近期随着菲律宾的挑衅，我国海军也逐渐开始了对南海地区的这些岛礁的巡航监视，特别是中业岛。之前44艘舰艇包围中业岛的时候，除了有一艘海警船在旁保驾护航之外，还有一艘我国海军的 056A 护卫舰。也正是这艘军舰的存在，让菲律宾军方不敢轻举妄动。现在被菲律宾非法侵占的中业岛上只能出不能进。不过菲律宾可不会就这么轻易放弃，派出了直升机来监视中业岛。结果没想到的是，解放军又加大了力度，又派了一艘军舰过来。这次过来的还是052驱逐舰哈尔滨号。在这艘武德充沛的导弹驱逐舰到来后，菲律宾算是彻底打消了重回中业岛的念头。但菲律宾没了重回中业岛的念头，可不代表就这么放弃了。既然自己实力有限，无法对付这种局面，那就找帮手。于是就把美国给叫了过来。现在美菲就举行了一场联合军演。这次的盾牌联合军演是为了加强双方军队在各种军事行动中的协同作战能力。今年的演习将会分为2个阶段，其中第一阶段是3000名美菲士兵进行长达3周的军演。虽说菲律宾军方一再解释，这次的演习是为了帮助菲律宾群岛免受一些外国侵略者或者潜在的侵略者袭击，所以演习的重点是防御行动，包括防空系统以及海岸线防御。但实际上菲律宾到底是什么想法，大家都心知肚明，摆明了就是要夺回那些原本属于我国的岛礁，并且在联合演习期间，美菲双方还有一个项目是击沉靶船。这艘靶船的位置就在黄岩岛附近，有什么防御行动是要把对方的舰艇击沉呢？除此之外，还有最少4名日本自卫队作为观察员的身份加入到了这次的演习中，挑衅意味可谓十足。日本和我国虽然在南沙群岛上并没有主权纠纷，但是在东海的钓鱼岛就不同了。前段时间日本才派出了多艘舰艇前往钓鱼岛海域，被我国成功反制。现在的日本正一肚子的火，正愁没地方发泄呢，菲律宾就给了这个机会，正好借着这个机会看看能不能学习到一些夺岛经验，从而运用到钓鱼岛上。而在黄岩岛附近击落靶船，虽然黄岩岛现在被我国实际控制，但是在上世纪末期，菲律宾非法侵占了这座岛礁。在12年，菲律宾甚至想要逮捕大批我国渔民。为此双方舰艇在此发生了对峙。最终为了避免事情搞大，美国才出手紧急调停。也正是经历了这次对峙之后，我国才重新控制了这座岛礁。现在美菲借着军演的机会，想要在这座岛礁旁边实弹击沉靶船，摆明了就是想要威胁解放军。特别是菲律宾本土吕宋岛，距离黄岩岛的距离只有220公里，而菲律宾之前采购印度布拉莫斯导弹的射程差不多也能够到达。虽说印度导弹大家懂的都懂，但就在家门口对着黄岩岛，以后我国海军军舰过去就有点危险了。即便是海军舰艇再怎么强大，那也抵不过岸基导弹的无限火力。但这种威胁真的有用吗？我国已经用即将亮相的填海神器做了回应。这次菲律宾准备击沉靶船的地方在黄岩岛方向185公里，而黄岩岛距离菲律宾本土吕宋岛只有220公里。黄岩岛现在又被我国控制，那我国完全可以来个填海造岛，将黄岩岛打造成下一个永暑礁，建造解放军的机场，并部署导弹阵地。以这新一代挖泥船的工作效率来看，说不定印度还没给菲律宾交付导弹呢，黄岩岛上的基建就已经完成了。
到时候啊，就能够看看到底是菲律宾进口的印度导弹厉害，还是解放军在这儿部署的防空系统厉害。并且菲律宾即便是有了从印度购买的反舰导弹，还没雷达呢，难道还要采购印度的雷达系统吗？那这样的话，菲律宾更应该小心了，别到时候发射导弹准备击沉舰艇的时候，导弹发挥印度特色，把自家舰艇给击沉了。